在贵州的深山峡谷之中，发现一座神秘的建筑，镶嵌在悬崖的山洞中，十分的隐蔽，很难被发现。这座楼房共有5层，可以看到楼房外面墙上挂有空调，楼顶上还有一个储水罐，旁边呢有一条瀑布。在如此神秘的氛围中，是谁住在这里呢？这座建筑是干什么用的呢？大家好，我是导演黄礼行。你刚才所看到的画面呢，是我5年前无意中拍摄的。今天呢，我又来到这里，打算进楼层里面去探秘，结果发现这里已经荒废，墙外的空调不见了，变得异常的凄凉。我们决定进去楼房里面看看，却发现没有路可以上去，前面的道路被水淹没，所以我们只有自己开发一条路进去，要穿越一片杂草丛生的陡峭坡路进去。这一条路啊，非常的不好走。刚才呢，我把车开到那边，好像是塌方了，车已经过不了了，所以说呢，我又把车倒到后面来停在那里。这条道路呢已经被水淹住了，所以说我们要走这边比较很难走的一条路，或者说没有路，我们自己开路走进去才能过去那个地方。走吧。看，太难走了。下面就是这个湖，哎呀，翠绿翠绿的湖，翡翠湖。那座神秘的建筑就在这个大山中间。哎呀，在半悬崖。然后我们刚才通过航拍已经拍到它了，然后我们想上去看一下。路太陡了，哎呀，扎死我了！满头大汗啊！从那边顺着那个山林里面走过来，就是为了探访这一个神秘之地。可能也就5分钟、10分钟。我们好狼狈。这厚厚的青苔在台阶上面。哇，好凉快啊！这股凉意从这边吹过来，非常的舒服，是吧？累得满头大汗，从底下走上来，真的很累，因为现在杂草丛生，龙老师在给我们开路。费了9年2虎之力啊，终于爬到了这一栋悬崖中的5层楼的前面了。看到没有？我身后就是这一些建筑，应该是废弃了的。里面到底是干什么的呢？等一下，我想进去看一看。走入大楼的第1层，看到这边是荒废了，有很多杂乱的东西，一些垃圾。再往这边看是什么？这里是一个洗手间，可以上厕所用的。往这边走。咱们离开点距离吧，不然说话有影响。来，哇，这里一个房子也是废弃了，里面不知道有什么东西。然后往上面走看一看，走吧。里面黑不溜秋的，感觉有点阴风凉凉的，有点害怕。这要是我一个人呢，我绝对是不敢上来的。看一下里面，哇，里面这些是干什么用的？你看，看一下，你也来看一下。哦，这些是什么东西呢？这里是2楼。对，2楼，里面有这些槽。不知道是看什么用的。这边是，这边就是一格一格的这种。是的。一格一格的这个水池、去水池这样的方法。对，这些啊，很奇特的建筑，它们是干什么用的呢？对，我们又上来1楼了。哇，这里也是一些很大的槽子，你看。拍一下。这里是3楼哈。对。这里是3楼，3楼也是有很多这种一格一格的这个水池。对。我们这里看一下。呀，
设计一个。这些感觉非常的阴森，看到没有？你不要自己吓自己嘛。上4楼上看看。哎呦，里面。4楼的话还要走一个很深的这个楼梯。对。里面的话都是比较潮湿，而且里面就是废弃了很久了，所以很多一些泡沫啊什么的。这是第4层楼，对。第4楼。对，4楼里面都是这种格格的。这一栋楼房啊，都是挨着里面的这个山洞建起来的。刚才那边是第4楼，现在应该是第5楼。哇，在里面能听到流水的声音，应该是这个山洞里面流出来的山泉水。哇，这边有点高，底下那一条好像有一条河流已经干了的。这里有很多的废弃的，前面可以看到洞壳。或者汪，这里有很大的池子，一个接着一个，这里已经是到里面来了。哎呀，你们上来了没有？这里已经是，这里，对。哇，这个5楼不见天的。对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个就是个山洞。对啊，里面的山洞，你看，儿子呢？哦。现在没有山泉水的，本来是有水从这边流下来，这条有条沟，看到没有？哦。水是从那个沟里面流出来的，现在这里从这里流出来的。对，这边流出来的水啊，都是真正的山泉水。哎呀，这里是5层楼，这边呢也是很多的潮水，不过现在这些已经全部被搞烂了，全部成了一个荒废了，已经是荒废的一个5层楼了。对呀。这里呢就是这一栋楼房最高的地方啊，第5层楼。每一层楼啊，基本上里面都是一样的，都是有一些格格，不知道这些隔起来的格，他们是要干什么用的？对。对。现在这一栋楼已经是荒废了的，真的是太不可思议了，把楼房镶嵌在大山的山洞里面去。刚才呢，我们就在山洞中的这5层楼里面去探访了一下，每一层啊都有很多格格的东西。原来啊，这些格格的东西是用来养鱼的。经过了解，原来这栋神秘的建筑是用来养鱼的。叫大泥，又称娃娃鱼，因为养娃娃鱼要求非常高，特别是水质。而这个建筑的后面有一条天然的矿泉水，非常适合养鱼，所以就有了这一栋建筑。后来呢，由于销量不好，就没有再养鱼而荒废了。